现在是下午1:47，比赛是2:30开始。现在车里显示外边的温度是36度。今天这场比赛是我们班这个球队最关键的一场比赛吧，因为我们是一分。然后打赢就能出线啊，对手呢可能这场比赛对他们更重要，他们必须要去赢，赢我们这个球队。这场比赛最大的意义在于今天的气温，今天是有35度的气温，然后因为开球时间是在下午2:30，这在南宁来说这是一个非常最一天中最炎热的时间，这在国际上也很少会有这样开球时间，我觉得天气对双方队员最大的考验吧。这场比赛啊，我们将是以本手的防守为主啊，左路的这个上海组合还有我们右路的这个俊京组合啊，将是本场比赛的一个胜负手啊。这个也今天这个天气啊，这个比较考验我们老炮的这个体力，但是呢老炮的体力是没问题的，天气不是困难，体能也不是困难，最困难的是晚上的活动有没有？跟左路两翼齐飞啊，将是我们决定今晚有没有外语所学的这么一个关键了啊！感觉来了，我们属于慢热型的。不行。